大家好，我是玉姐，熊哥玉姐吟游趣，乐龄乐活乐逍遥。第49讲，秦岭野生动物园。饭店有供应咖啡，从9点到下午5点。今天早上9点出门，就要了2杯咖啡，装进保温瓶。今天的目标是秦岭野生动物园，网络评价4.7分，应该有可看性，有金丝猴等等奇珍异兽。我们搭2号地铁从北大街到长宁宫，也就是最后一站，换乘332号公车。有碰到计程车司机在拉客到动物园，每人15元人民币，4人就是60元人民币。从高德地图轿车25块到32块人民币之间，公车14分钟以后会到达。公车不论坐多远都是1块钱，头线是2块钱。在等公车的时候，有计程车过来揽客，每人15人民币。我想起我2019年在上海时参加浦东健行，错过了末班地铁的车，走出站外又下着倾盆大雨，别人都用手机滴滴打车，一个个走了，剩下我一直叫不到车，只好撑着伞到外头去叫车，勉强叫到一辆电动3轮车，开价50人民币，跟另外一位姑娘并车才成行的。谁知道半路他可是要加价的，你不加价就把你赶下车。那时四处都没人，你要么任他宰割，要么就下车再行轿车。有一次在泰国，我们到华欣，有一中国客人过来跟我们聊天，说他来华欣被坑了，本来的价钱是多少，结果半路他上个洗手间，司机说将你行李卸下，你另外叫车吧，另外就是加价。Phoenix 说这很正常啊，砍价砍得太离谱了，就会碰到这种状况，所以你出的价最好是行情价才好。有了这2回的经验，我跟熊哥说，我宁可滴滴打车，不要路边叫客的计程车，那风险是很大的。如同我们在拉丁湾时，早上一看到 Grab 有回应，我们也很高兴啊，最好叫 Grab， 它的路线最少还有公司是盯着的，不会乱来的。假如你是路边叫车，那可就有很多状况了。到达动物园的标志，往里面走还要走约10分钟。到买了板栗1斤500公克15元，杂粮煎加蛋8元，美味可口。本来我们参加完3皇1圣2日游回到西安，本打算去看兵马俑，今天刚好是假日，想必人潮会很多，那就避开它吧。最后决定去秦岭野生动物园，顺便测试一下我们带的衣服可以撑过乌鲁木齐吗？搭了地铁转公交车，一下秦岭野生动物园，这一段路刮着风，天气阴阴凉凉的，真的已经入冬了。
我们两个垫一垫。看来我们是不可能去乌鲁木齐的，甚至连兰州都经给到。算了，我们还是往南方移动吧。今年10月18号去台北木栅动物园，留下很好的印象。台北木栅动物园门票是60块钱，台北的游园车是台币5块钱，而秦岭野生动物园入门票是100块人民币，相当于台币450元。游园车每人60人民币，相当于台币270元。这个入门票跟台北相比，真的贵了蛮多的。但65岁以上是免费入园的。我们满65岁换了免费票进去，除了有圈养的动物以外，还分为草食区与猛兽区，也就是车子可以开进去，它的范围非常广。猛兽区或是草原区，坐大巴进去是免费，坐圈养区交通一张票是60人民币。野生动物园区约25分钟到30分钟，有非洲来的或是中国一些濒临绝种的羚羊，其中有秦岭4宝。游园车经过看到的动物真的是琳琅满目。在猛兽区有东北虎、孟加拉白虎，我们也看到狮虎。介绍说狮虎相处已经不容易，是小狮虎的存活率几率为10万分之一。灰熊、棕熊、黑熊、狮子，最后一站就是野狼。他说野狼就是狗的祖先。入园的大巴游览车是免费的，要坐几次都可以的。它主要是走草原区跟猛兽区，一对比下来就差别很大。西安秦岭野生动物园是集野生动物保护、科普、教育、旅游、观光、休闲度假于一体的综合旅游景区，拥有大熊猫、羚羊、金丝猴等秦岭珍稀动物的动物园，内有草原区、猛兽区、步行游览区等。圈养区首先映入眼帘的是金丝猴。金丝猴体型还算大，长相比较奇特，它的毛真的是金黄色的，非常漂亮的一种物种，是濒临濒危的动物。红环全世界也剩没多少，它圈养了24只。也看到丹顶鹤，当然其国宝也有2只，一只在那边嬉戏吃饭，一只则吊在树上。真的是好玩，没看过熊猫在树上的，而且是那么高的树。两栖动物区里面圈养了很多的蟒蛇、蜥蜴、乌龟、鳄鱼，各式各样的青蛙，真的是琳琅满目。还有看到一只很大的犀鸟。在下午2点，我们观赏了海豹表演，时间为20到30分钟。演出完毕，跟海豹照相，每人30人民币。4点左右，我们再去坐了2趟大巴游沿野动物区。第一次坐的是右边，这次坐左边。两边的动物形态不大一样，有些设施不同，边看得到斑马，边就看不到。
因为牵涉到喂食区，一些动物会散布在车道上，车子就要让它。瓜而言，这个野生动物园真的值得一逛。虽然票价100人民币是有点贵，但是它还包含大巴游原野动物区，算起来还好吧。秦岭野生动物园区是西北地区第1大动物园，下次来西安真的值得来看一看。秦岭的4宝是大熊猫、金丝猴、朱鹮、羚羊这4种，我们今天全部看到了。尤其是金丝猴，那真的非常的惊艳。朱鹮的脸是红色的，当它展开时，那翅膀的旁边也是红色的。在古代，这可真是奇珍异兽啊！大熊猫在陕西的熊猫称之为闪猫，它的特点是圆脸、身长、毛棕，就是说它的毛色不是很白，而是有些棕色。我们看到2只，一只在树上，也不晓得它是怎么爬上去的，就在那儿打盹儿吧。一只在那里走来走去的，的确跟我在看木栅动物园的熊猫是有点不一样，好像身体没有那么长，它是比较娇小的。原来熊猫有分闪猫，就是陕西产的熊猫，也有四川产的熊猫，它们是有稍稍的不同的。秦岭野生动物园还有一项很不一样的，我们一般看到的鳄鱼、蟒蛇大部分都是在橱窗内，它有设计一个往2楼走的玻璃，上面特别叮咛胆小勿入，真的走在上面，你就站在鳄鱼的上方或者蟒蛇的上方，由上往下看，透过玻璃，假如碎了，不是很可怕吗？走在上头还真的心里毛毛的。我们坐了3次大巴去看草原区跟猛兽区，车上的讲解非常的清楚。我们第1次坐右边，第2次坐左边，第3次我只是想在车上睡觉而已，有些累了，而且在里头很舒服，又有位子坐。结束后我们往外走，很幸运的看到9号公车，它的到站点不是长宁宫，而是航天城站。回程的时候，门口又有许多计程车在叫客，我们当然就往前走。怎么公交车都1小时多了还没到达铁站呢？熊说没问题，他有看着高德地图上的指示站牌。很幸运在下公车走到地铁站旁边，很多卖吃的穿的牛肉饼，包有牛肉加蛋，还有一种调味料，吃起来会有一点麻麻的，真的是美味。旁边刚好有卖扁食汤、面皮、米皮等北方的面食，它的面皮还不错，很多麻辣的料，不敢吃辣的最好就不要吃。问了当地人有什么好逛的呢？后面就是一个夜市，买了不少东西，有绿豆饼、红豆饼，还有芝麻饼，1斤15.8块，买1斤送半斤。它的广告词琳琅满目，也有卖肉膜的、肥瘦肉的，买1送1，10元。
瘦肉的8元，价格低很多。整个夜市卖的价格就是市场价，还有很多人在卖水果、蔬菜啊。一个手套里面有刷毛的10块钱，一双厚袜子5块钱，买了一个 iPhone XR 的保护壳15元，物价真的比在市中心便宜很多。水梨1斤2.5元，刚刚实在吃得太饱，否则有很多卖砂锅的，各种口味都有。天冷了，砂锅最实际，一个砂锅售价12元，相当便宜。就不要巴望里面会有什么肉类了，大部分都是豆腐、豆皮、蔬菜这些。下了公交车，看到旁边的牛肉饼还蛮好吃的，就买一个吧，6块钱加蛋，真的很好吃。那我们就在这附近吃一晚餐，再回西安吧。在旁边吃了一个馄饨汤，也很不错。熊哥再加买一个牛肉饼，他用凉粉时，我就到隔壁去逛一逛，刚好有我要的厚内衣内裤，只要这几天能够让我们抵御寒气，它就值了。经剩下断码的货是便宜卖，买了以后又往里头走，手套一个才10人民币，那也不过45元，有什么好犹豫的？当下就买了。我们今天在航天城吃的不错，也买得高兴。逛完回到饭店，竟然9点多了。从早上9点出门到9点多回来，整整在外面晃了12小时。回到古城酒店，哇，快10点钟了，比昨天还要晚回到古城酒店。今天就讲到这里咯，拜拜。